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猴哥财经。今天是7月29日，星期三。今日美股整体下跌，截至收盘，道琼斯指数下跌了2.19%，标普500跌了1.52%，纳斯达克跌1.74%。今天这期视频想跟朋友们聊一个很多人可能忽略的现象。过去这段时间，内存股经历了一轮相当剧烈的回调，但如果我们把眼光从 AI 供应链移开，会发现整个大盘除了纳斯达克从高位回调了个位数，标普500和道琼斯基本上都在一个区间震荡，甚至道指之前还创下了历史新高。所以这也就说明整体大盘目前还没有找到一个清晰的方向，在等待信号出现。即使纳指出现的回调，也只是一小部分股票所导致的，也并非是整体大盘给出了方向。但令我有所担心的是，接下来9月份和10月份正好堆积了好几个较大的风险。任何一个的引爆都可能导致整体大盘层面的下跌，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把这几个风险一个一个讲清楚，并且跟朋友们分享一下该如何去应对。那在聊大盘之前，我们还是先说一下内存，毕竟这是最近朋友们关注的焦点。那我的基本判断和几周前也是没有变化的，内存的基本面我认为大体上还是完好的， AI 对高宽带内存的需求依然强劲，供给端也依然紧张，这个大逻辑没变。那导致最近下跌的真正的问题，目前也没有完全的解决，那就是韩国市场的资本面。过去这段时间，那一轮又一轮的抛售，很大一部分原因不是基本面变差了，正是因为韩国那些高杠杆的资金在被迫去杠杆，很多韩国的散户面临着强制平仓，而这股来自韩国的抛压就会直接传导到美国的存储股。所以这个逻辑一直以来也非常清楚，即便基本面没有变化，但只要韩国那边的去杠杆过程没有结束，整体的存储股就会不断的探底。那想要解决这个问题，要么是韩国政府出手干预稳住市场，要么是那些杠杆头寸自己被完全平仓。那现在看起来我们可能要迎来结局了，但是还没有得到完全的解决，所以美国的存储股就很难反弹起来。资金面的压力就会不断的给他们造成抛售压力，不断的去探底，即便基本面没有明显的恶化。在之前的视频中，我们用美光举例给朋友们介绍了该如何操作。之前我们讲过，最关键的阻力位是820到880这个区间，结果很遗憾还是跌穿了这个位置，而且带着明显放大的成交量，所以我们只能继续观察能否站稳下一个支撑位，而下一个我们要观察的区间就在650到700这个位置。所以就像我们之前说过的，存储还能不能买，我认为还是可以的，还会有一波利好。但是我们一定要守住纪律，不要着急，等一个真正的底部形态出现，再去开始分批次的操作。在一个还在寻找底部的下跌趋势里，最贵的就是着急，等它到关键位，等它站稳，我们损失的只是一点点最开始的涨幅，但我们换来的是确定性高得多的入场点，这才是划算的交易。千万不要试图去猜测底部在哪里，试图买在反弹的前夜。这背后的逻辑和我们之前在5月底的视频中告诉朋友们要开始分批次止盈一样。当时我们并不知道顶部在哪里，也没有试图去猜测顶部在什么位置，只是处于操作的纪律，从风险管理的角度考虑，去降低我们的风险敞口，逐渐把筹码从桌上撤下来。那现在也是一样，我们不知道底部在哪里，也不试图去猜测底部在哪里，要做的就是观察它能否站稳每一个支撑位，每站稳一个位置往上放一点筹码，但如果站不稳就千万不要出手。总之我们可以密切的去关注这些存储股票，但千万不要冲动。好了，那说完存储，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盘后发布的2份重磅财报，分别是微软和 Meta， 因为他们的市场反应恰好完美的说明了现在这个市场的性格。先看微软，第4季度营收900亿美元，同比增长18%，超过了市场的预期。最关键的 Azure 云业务增长了43%，明显高于市场预期的40%，这也是 Azure 增速连续加速。还有一个数字特别亮眼，已经签约但还没确认收入的商业合同储备，也就是 RPO， 暴涨了84%到6780亿美元。这个数字是微软全年营收的2倍多，说明企业级的 AI 需求已经从试用进入了大规模签约落地的阶段。也就是说，我们终于等到了 AI 初步大规模变现的证据。此外，市场最担心的资本开支这个季度是410亿美元，虽然同比大涨超过了70%，但反而略低于市场担心的水平。
财报一出，市场也有不错的反响，股价在盘后出现了上涨。可以说，微软给了市场想要的所有，一边是 AI 开始大规模变现，另一边是相对可控的资本开支。那另一边 Meta 就没那么幸运了，营收608亿美元，同比增长了28%，的确超出了预期。那乍一看不错，但问题出在了利润端，每股收益只有6.18美元，明显低于市场预计的7.22美元。当然，公司也解释到，这主要是因为打官司所产生的费用所导致的，也就是说它是一个一次性的成本，但市场还是惩罚了公司。同时，资本开支方面，公司也没有给出相对克制的指引。最主要的是，在 AI 变现方面，公司也没能交出满意的答案。总之，和微软的财报形成了鲜明的对比，股价在盘后也自然就出现了大跌。股价这样的反应，也恰好向我们再次证明了现在市场的判断，那就是对这些大科技股票，投资者只关心一个问题，那就是所花出的钱有没有换得来看得见的回报。那微软的答案是 Azure 在加速增长，合同储备暴涨。但 Meta 的答案至少目前是钱花出去了，但利润没有明显的改善，所以市场就用脚投票。那这也跟我们最近反复强调的观点一致，那就是 AI 股票捆在一起同涨同跌的时代已经结束了。那这两家大科技完全相反的财报，明天也会继续拉扯大盘的走向，所以目前看来还是很难给出一个明确的方向。那这也就让我们来到了今天的重点，在接下来的9、10月份中，我们将逼近3个重大的风险，任何一个的引爆都可能给美股造成巨大的波动。在进入下一步之前，给朋友们分享一个非常重要的消息。Seeking Alpha 的首席量化分析师 Stephen Kreis 在今天推出了2026下半年最看好的10只股票。只要开通 Seeking Alpha 的 Premium 套餐，就可以查看具体的推荐和分析。那 Stephen Kreis 也是近1年以来网络上有很多好评的 Seeking Alpha 荐股人。最近很多人在小红书讨论的股神就是他。他过去3年的荐股全部大幅跑赢大盘，而且即便近期 AI 板块大幅回调，他在今年年初推出的10只股票，上半年也有惊人的70%的平均回报率，非常精准的踩中了好几只今年最火的 AI 股票，所以非常适合想要直接抄作业的朋友们。那现在使用我们的连接开通 Premium 账户，可以享受立减$30的优惠，并可以得到7天的免费试用。订阅 AlphaPix 还可以立减$50，订阅 Premium 加上 AlphaPix 的套餐可以立减$159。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我会把活动的连接放在介绍栏以及置顶的评论中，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了解一下。好，让我们说回正题。那第一个风险也是最紧迫的，就是美联储加息的风险。在今天，美联储公布了最新的利率决议，维持利率在3.5到3.75不变。这个结果市场早有预期，但真正值得警惕的是其中投票的分歧。这次投票是9-3，有3位委员集体投了反对票，而且他们反对的方向完全一致，要求的不是降息，反而是加息25个基点。这正是自2016年9月以来第一次有3位委员朝着同一个方向集体反对，这个信号的分量非常重。要知道，美联储是一个极其讲究一致性的机构，主席通常会尽力协调出统一意见。一次出现3张反向一致的鹰派反对票，说明内部对抗通胀的鹰派力量已经壮大到主席都压不住的程度。而这背后的原因来自于持续高于2%目标的通胀，再加上最近中东局势的反复，又再次推高了油价。那这些鹰派委员认为，再不加息，通胀就要失控了。新任主席沃什本人还刻意不给市场明确的前瞻指引，这让9月的不确定性变得更高。现在我们通过 CME 美联储观察工具的数据可以看到，目前市场认为9月16日美联储会议中，利率保持不变的概率为 42.57%， 而加息的概率高达 57.43%。 而且即便9月份不加息，10月份市场认为利率升到 3.75 到4的概率为 84%， 基本上成为了大概率事件。所以至少从现在这个时间点来看，债券市场已经告诉我们，今年下半年加息已经是大概率事件。而随着今天这3张鹰派反对票落地，这个加息概率在接下来未来几周只会继续往上走，所以这是一个美股市场目前大幅低估的风险。
我们可以想象一下现在市场的预计，在过去2年中，市场一直在憧憬降息。如果9月等来的不是降息，而是一次加息，那对现在这个估值已经不便宜，并且非常迷茫，在寻找方向的市场来说，会是多大的一个预期差？这就是第一个我认为被严重低估的风险。第二个风险就是中期选举。那今年是中期选举年，历史的数据在这件事上说得非常清楚。自1957年以来，中期选举是4年总统周期里波动最大、表现最弱的一年，没有之一。那历史上中期选举年的盘中最大回撤，平均高达了18%左右。那要注意，这是一个平均值，不是极端个例。而且这些下跌几乎都集中在下半年，也就是第3和第4季度。那我们会发现，这个季节性的波动窗口跟我们刚才讲的9月份美联储风险恰好叠加在同一个时间段，两个风险撞在一起，是我格外警惕4季度的原因。但是这里我们一定要把故事讲完整，不能为了恐慌而制造恐慌，因为这关系到后面的操作。同样是这组历史数据告诉我们，从中期选举年的低点算起，之后的12个月，平均市场反弹了16%到30%以上。那不同投行的统计数据上有一些差别，但一致的是，在过去这10几个中期选举周期里，这个低点之后的反弹没有一次是负的。所以中期选举年的规律不是要崩盘，而是先深跌再强反弹。那这个形态非常重要，它是我们后面操作策略的基础。那第3个风险就是关税。当然，因为之前川普反复的tackle，市场已经不太相信关税的故事了，所以即便它会给美股造成影响，大概率也都是快而短的。不过我们还是要了解这个风险的存在，提前有一个心理准备。在今年年初，虽然最高法院否决了川普政府用法律征收关税的依据，但市场当时误以为关税结束了，因为其实川普政府立刻就换了别的法律路径继续推进关税。那在接下来的几个月中，针对医药、半导体这些关键行业的新一轮关税以及一系列贸易调查的结果都排在下半年接连落地。尤其是美加墨贸易协定新一轮的谈判，川普肯定会用不同的关税反复给这2个国家施压，所以会有很多相关的头条出现。那虽然市场现在认为川普最终大概率会tackle，这也正是为什么市场最近没有对关税的消息做出太多的反应。但正是因为这样一个零定价，一旦落地，冲击往往是最大的。好，那3个风险讲完了，9月加息、中期选举加上关税，我们会发现它们都集中在今年的9月份前后，而且都可能成为打破当前大盘窄幅震荡的这个催化剂。那最重要的问题来了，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办？有3点我认为是非常重要的。第一点还是那句跟朋友们说过无数次的话 ，Stay invested， 不要因为这些风险就清仓离场。我们今天讲了这么多风险，绝对不是叫大家现在就清仓跑路，这一点必须说清楚，因为我们最不希望看到的就是有朋友在看完视频以后，明天一开盘就把仓位全清了。历史反复证明过，试图精准预测顶部、提前离场的人，最后往往两头挨打，要么卖飞了，眼睁睁看着市场继续涨，要么在低点扛不住恐慌，搁在了最底部，然后又错过反弹。所以留在场内，守住我们的核心仓位，永远是长期赚钱的前提。第二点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历史规律，就是以上这3个风险都有一个共同特征，它们全部都是制造出来的，在很大程度上是并不改变美股基本面的，而且历史规律也都告诉我们，它们大多带来的都是深而短的回调。比如去年4月当时的关税恐慌，市场闪崩，但几周之内就 V 型反弹回来了。中期选举年的季节性下跌，历史上也都告诉我们，全部都是先急跌，然后从低点强劲反弹。这些冲击的剧本几乎都一样，来的时候又急又猛，让人心惊肉跳，但持续的时间并不长，跌下去很快又涨回来。加息的风险也是一样，通过 CME 的数据，我们能够看到，市场预计的并不是开启一个新的加息周期，只是用1-2次单次的加息去抑制油价上涨导致的通胀压力。所以这全部指向，即便3个风险其中某一个被点燃，
出现的回调大概率也是又深又短的，而这也就意味着我们几乎不可能精准的卖在顶部，再买在底部，因为窗口太短了，等反应过来可能已经反弹上去了。所以与其把精力浪费在猜顶部在哪里，不如彻底换一个思路。第三个就是把前两条结合一起，今天想要传递的操作理念，与其择时，不如备好子弹。如果我们现在手上有好的资产，那些经过我们研究真正看好的公司可以继续持有，不要因为怕波动就去动它们。但如果我们手上有闲置的现金，或者如果能通过其他的某些渠道能够筹集到新的现金，我的建议是千万守住这些子弹，千万不要因为怕踏空就急着把它们全部投出去，把这部分现金留着作为我们的弹药。这样一来，接下来无论发生什么，我们都有操作的资本。如果9月这些风险都没有发生，市场平稳度过，那是一个最好的情况。我们本来就在场内赚着该赚的钱，而这些现金未来有的是机会慢慢部署，一点也不吃亏。但如果这些风险真的引爆，制造出一轮又深又急的回调，那一刻我们手里的现金就是最值钱的东西。当所有人都在恐慌抛售的时候，我们反而可以在那个时候冷静地按照计划的分批次买入优质资产。那我知道肯定有人会说，留现金不就是踏空吗？不是的，我们一定要分清楚两件事。踏空是当我们看好一个资产，却因为犹豫完全没有建立仓位，而我这里说的是我们已经有了核心仓位在场内，只是额外留一部分现金作为应对波动的弹药。前者是判断的失误，后者是纪律的体现。真正成熟的投资者追求的不是每一分钱都在市场里满仓运转，而是让我们在任何一种情况下都有从容应对的空间。那这套思路的好处就在于，无论9月是风平浪静还是惊涛骇浪，我们都是赢家。风平浪静我们在场内，惊涛骇浪我们也有子弹，不需要去赌哪一种情况发生，只需要两种情况都做好准备。那最后我们想说一下，除了 AI 供应链以外，整体大盘最近看起来是似乎平静的窄幅震荡，但其实底下已经积蓄着不少的能量。9月的加息、中期选举和关税，任何一个引爆都可能打破这份平衡。但我们也一定要记住，对有准备的投资者来说，波动从来不是敌人，反而是朋友。守住我们的仓位，准备好现金，守住我们的纪律。当别人在9月份的波动里手忙脚乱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等待的机会可能正是他们制造出来的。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内容。如果您看到这里了，也一定记得给我留下一个赞，并且麻烦您在评论区留下一个手动的赞，让更多的朋友们看到这期视频。再次感谢朋友们一直以来的大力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